你有在英国伦敦40°C的地铁车厢里待过吗？那一年，英国的气温到了罕见的40°C。想象一下，那这么一个封闭的车厢，除了要忍受高温，还要忍受汗臭味、狐臭味，再搭配上各种香水，哎呀妈呀，至今真是不敢想，为什么车厢这么热？当然是因为没有装空调了。除了伦敦的地铁，欧洲很多家庭都不装空调。据业内估计，德国只有3%的家庭装有空调，法国和英国均不到5%。那么欧洲人为什么不装空调？他们不会觉得热吗？答案是会热，还会被热死呢。根据科学家的统计，从2003年到2022年，欧洲因为高温天气而死亡的人已经超过了7万。当然，这在极端天气下被热死的。而大部分时候，欧洲并没有那么热，因为欧洲纬度偏高。就拿巴黎来说，比中国很北方的哈尔滨还要北方，遇太阳辐射少，整体比国内气温低。另外，欧洲的西部气候主要是温带海洋性气候，受海洋影响较大，冬天较暖和，夏天较凉爽。以伦敦为例，夏天平均气温在20°C，冬天少有低于0度情况，37度以上的高温更是罕见。而且这种天气一年最多1周，还是断断续续的。另外，白天再热，晚上都会凉快下来，日落后就会凉风习习，开个电扇都能睡着，晚上甚至可能因为没有盖被子被冻醒。其次，空调也不是欧洲人想装就能装的。欧洲有很多老房子，建造时就没有考虑到空调的安装，装空调需要调整原有的热水和电力系统，这也造成了阻碍。另外，装空调还要别人同意。如在法国，安装空调外机属于法国规定的公共空间可用的建筑外墙的改造，必须业主委员会投票同意才行。业主委员会的成员会讨论会不会吵到邻居，影响建筑的和谐美观，伤害楼体等问题，还不一定同意让你装。仅仅是征求意见的时间成本就吓退了不少人。其次，买空调设备和安装人工成本高昂。以意大利为例，意大利买一个最普通的空调是700欧元，国内普通空调一般只需要2000元左右，而西欧平均装台空调的价格是1400欧元。如果再把打孔费和税费都算上的话，那么首次安装一部空调的费用要超过2万人民币。就是因为条件苛刻，西欧人如今比较青睐廉价方便的室内一体式空调机，用一根管子就能把热气排出室外。相比传统空调，这种室内机规避了高昂的安装费用，不需要邻居同意，制冷效果还算凑合。不过虽然安装费少了，但电价也不便宜嘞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。要是喜欢这期视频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